者肖雨涵台北报道，柯以柔与老公郭宗亨结婚六年，今年十月底被爆出疑似外遇自家女员工，后接受媒体访问时先替女员工说话，才担心柯以柔会受伤害，让柯以柔崩溃。婚变后，柯以柔不曾未露面，仅在脸书直播与网友互动，经首度复出录制《妈妈好神》，但她为躲避媒体，从后门进入摄影棚。柯以柔婚变后打起精神，在脸书分享自己的生活，昨更重新装潢房子，她分享照片并且下冬天衣服一出动就觉得衣柜不够用，决定把主卧空间利用新增柜体，但她久未在镜前露脸，今日首度现身录制妈妈好神，她看起来气色不错，身形微消瘦，节目中谈起小孩表情立刻亮起来，但她不愿接受访问，从后门进出摄影棚躲避媒体。柯以柔现身录制节目，为躲避媒体从后门进出，记者肖雨涵社